兄弟姊妹，大家平安。今仔日是2022年10月24号。今仔日的经文是诗篇87篇，约珥书第3章第1节到第8节，彼得前书第4章12节到19节。今仔日要甲大家三角分享的主题是忍受苦难。人生总是有苦难，但是伫苦难的中间，咱有上帝通的依靠。伫昨主日的时阵，教会邀请到廖雅慧老师来举行诗歌的生命见证。廖老师分享到伊对于2009年以来所得到克隆氏症、胆来开刀，以及几年前的癌症，总共伊接受10摆的手术。面对这种的问题，伊捌想过家己来结束家己的生命，因为伊面对济外面的人无法度理解的这种的苦难。但是伊讲，事实上，伫伊的苦难的人生中间，伊真正体会到苦难中充满着上帝的保守以及医治的恩惠。因为安尼，伊才会通继续徛伫众人的面头前来分享、来见证上帝的恩典。伫昨下昼，牧师参加台北中会教会甲社会部所举行的高龄关怀事工教会同工的这个训练的这个课程。伫这中间，牧师有拄到一位对总会高雄办公室内的同工。伊伫咧甲大家分享的时阵，伊有讲到，这几年因为破病，所以有济训练都无法度来参加。但是这位非常开朗、讲话真正有力的这位姊妹，伫4年前发现伊有胃癌，伫2年前，佮因为这个佮再发作，并且接受着一连串的手术开刀。伊真轻松甲我讲，我是癌症末期啦，听袂出来，也看袂出来，伊对生命的哀怨，却表现真积极，参与着会议，担任着讲员的职务。伊甲雅慧老师拢在面对一般的人所无法度面对的苦难。因所倚靠是啥？因所倚靠的是上帝医治的恩典。讲到苦难，以色列人选择无倚靠上帝，却选择远离上帝，而且去拜偶像。也因为安尼，因必须爱面对上帝的审判。约珥先知安尼讲：我要调换万国来到审判国，我要因为因加互我子民的伤害审判因。因会互以色列人分散到国外，分裂我的土地以色列。因抽签决定什么人来拥有这个奴隶，因用男童换妓女，卖女童去买酒来啉。塔西顿甲菲利斯特地区的人恁想要我报仇吗？如果是，我真紧就要恁来报仇。
恁夺走我的金银，抢去我的财产，将因藏伫恁的神庙内底。恁甲犹大甲耶路撒冷的人民卖去互希腊人，互因来离开家己的国家。我现在要对恁卖因去的所在，将因带倒转来。我要照恁对待因的方法来对待恁。我要叫人将恁的子女卖互犹大人，因要将恁的子女转卖互远远的西巴人。我是上主，我安尼宣布啊！咱看见以色列人受到审判，但是上帝恩典要因为因的回头来临到。伫约珥先知的预言中间，上帝就预言要来，互这个掠因、甲因的国家毁掉的人来受到审判，所以需要来改革、来顺服、来换心。亲像廖耀辉老师伊家己分享讲到，必须爱承认家己的软弱，才会通领受到上帝的救恩。面对苦难的人，所要学习的是忍受苦难，等候上帝的时间，领受上帝的救恩甲医治。彼得伫彼得后的前书安尼来讲着：亲爱的朋友啊，恁拄着火一般的考验，毋通来着惊。好若亲像所拄着的是真无平常一样，你应该用分担基督的苦难做一项诚做欢喜的代志。通好伫伊荣耀显现的时阵，得到充分的喜乐。恁若因为来对基督来受到侮辱，就有福气啊！这表示荣耀的圣神就是上帝的神伫恁的心上。也因为耶稣基督伫山顶的教示捌互的中间也讲着。耶稣讲：当别人因为恁军队我来侮辱恁、迫害恁，讲逐样的歹话来诽谤恁，恁是偌尼啊有福气，着爱欢喜快乐，因为天顶将有丰富的奖赏为着恁来保存。真正的先知也相款受到人的迫害。彼得所讲的就是根据耶稣基督的教导，劝勉初代教会基督徒怎样来面对苦难。亲像保罗嘛安尼来劝勉基督徒讲，不但安尼，伫患难中间，咱悠然喜乐，因为咱知患难培养忍耐，忍耐得到上帝的欢喜，上帝的欢喜带来盼望。这个盼望袂直到空，因为上帝借着伊赏赐予咱的圣神，已经将伊的疼灌压伫咱的心内。当阮还阁软弱的时阵，基督就按照上帝特定的时机，为着罪人来死。为义人死是罕得有的，为着好人死，减在有人加罪。但是上帝对咱显示着无比的疼。当咱还阁是罪人的时阵，基督已经为着咱死啊！忍受苦难，并毋是讲无有理由、无有盼望的忍受，这是有永生盼望的忍受。只有安尼，咱才会当得到上帝真正的拯救。
彼得佫讲着，如果受苦是对伫做基督徒，毋通掠做见笑，却着爱因为来摸着基督的名来荣耀上帝。审判的时也到，上帝家的儿女要受审判。如果审判要对咱开始，那安尼无信福音的人会有甚物结局呢？亲像圣经所讲的，义人得救已经无更容易，无敬虔的罪人佫安怎呢？所以对伫上帝的旨意所受苦难的人，应该不断用好行为来表示完全信赖迄个总是信息的创造主。亲像早期先知提醒以色列人一样，因必须爱回转来上帝，爱全然的倚靠上帝，交托家己互上帝，并且愿意跟对上帝，安尼的信心就会当帮助咱任何一个人领受救恩，脱离苦难。诗篇87篇，上主伫圣山起造家己的城，上主以爱锡安的城门，赢过以色列隆重徛起的所在。上帝的城啊，遐个通夸耀的事是指你所讲的。我要将埃及甲巴比伦列入捌我的民族内面，看菲利斯泰尔、古实，因大家拢伫遮出世。关系锡安人要讲，这个、迄个拢伫遮出世。志愿的要亲身互锡安永远坚固。上主召万族来登记的时，伊会记录讲，这人出世伫遐。唱歌的、跳舞的讲，锡安是我福气的源头。感谢上帝保守阮，伫面对苦难的时，有主通好倚靠。求主帮助阮来坚持到底，因为你应允阮，为着你受困迫的人有福气。帮助阮成做蒙福的人。祈祷感谢奉主基督圣名，阿门。